Hello，欢迎收看 JTV 直播间，我是子腾。哇，我现在人在高雄。那其实我昨天本来就要做直播，那因为昨天呢，我到了台中，现在呢人到了高雄。那为什么会到台中又跑到高雄呢？其实呢，这一次下中南部是为了要去帮这个月老仙师啊，他要这个驻点服务，所以呢，我昨天晚上在台中的一个夜坝里面呢驻点服务，今天晚上是在高雄的夜坝，然后明天呢，我要去到台南一个朋友的店里面，也帮忙做一个驻点服务。那现在给大家来看一下哈，现在我在高雄火车站前面的这个广场。那高雄火车站呢，从以前到现在已经这个历经了好多年，我不知道几年了哈。因为它这个车站的翻新整修呢，到现在还在进行中，给大家看一下。不过外观是真的蛮漂亮的哈。这个是高雄火车站的新大楼，你看，然后这边也是，但是这个火车站呢，从这个几年前啊，一直整修到现在。那我现在呢，我要到捷运站。哦，好，这个方向又变了，所以我必须要再换一个方向走。好，这边是派出所，那前面看到那边很像就捷运站。那这个是新的大楼。哦，那个刚刚那个大姐呢也挺好的哈，阿姨帮我告诉我新的方向。那这边呢不知道做多久才会完成啊？我记得从阿猜整修到现在已经有大概7、8年了吧。那这7、8年的时间呢？好，我记得这个大概有7、8年的时间啊，甚至这个不止7、8年，因为之前的旧火车这站，然后在整修新的大楼，然后在整个的一个翻修，可能最少有10年了。那这10年来呢，这个路一直在变，因为它修东边就要改西边，修南边就要改北边。但是整个外观，我说实话，整个外观是蛮漂亮的。然后呢，它的这个楼上的广场啊，它还有一个，你看这边还有一个楼，这个平台的广场延伸的蛮长的。在这个平台广场的观景楼到底是要做什么用，不知道。然后，好，那边一直往下走到那里，然后我刚不能过去，现在呢，我必须要从这一边过，因为捷运站还是在那一头，所以呢，我变成说，刚刚那边是一个修路然后管制区，那我还是要这边的红灯。再过到车站的对面去搭捷运，好，所以有点这个，因为铁路地下化的关系，然后呢，高雄火车站就重新的一个整建的工作，但这个整建工作呢，历经了时间大概有十来年了哈。好，从陈菊市长一直到现在的这一个。陈其迈市长哈，刚我要从那边过，但因为这边在修路，所以他不让我过，我就必须要兜一圈再绕回来。然后这边呢，原本是可以过的，现在又被围起来了。然后我又必须要沿着这个围篱旁边，这个围篱，交通部铁路局高南部的工程，那。说实话，这个铁路局的这个工程蛮浩大的，已经大概有历经了这个3个市长了嘛，然后韩国瑜市长跟这个从陈菊时代一直到现在还在整理。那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天花板，它其实天花板做的蛮漂亮的，这倒是真的，它是有一个设计的，它用的是在什么？他们讲是一个雨伞还是什么的一个设计的方式，那走过来其实是还算美吧，
但是因为时间耗得太久了，整个的一个时间呢10几年，然后呢，在盖下很多工作人员在工作哦。那在整个还没完工的情况之下，就已经开始正式使用了。但是为了要启动使用呢，我就觉得还有一点点仓促。但说实话，整个的一个广场是还可以，但是上面的露台是要干嘛不晓得。好，这个就是高雄火车站的外观的这个顶楼的那个的这个屋顶啊。那我现在要下手扶梯到车站里面，好，给大家看一下对面啊。好，这个是往后站的方向，现在呢还在施工中，还没好呢。有点久。然后这边也都是没有高铁，它是台铁跟捷运的共构。这边，然后那边也还在施工中。那边还在施工中，整个是封起来的。然后整个的一个可能要呈现出来的外观跟那个，就这边有一个图2次搬移，然后再来它未来的一个想法。那这边是高雄火车站，这边是台铁的路口，那边是往捷运的路口。然后给大家看一下这么大的一个地方，唯一一个厕所的方向是在那一边那因为可能它还在整修，所以厕所也只有一个。好，这边有一辆可爱的那个清洁车吧，我不晓得它是什么。然后后面那边还没通，那边也还在施工中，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施工总共已经大概10年以上的时间了那一边呢，整个还是封住了，这边也还没有通。这就是我们刚刚前面走下来前站那一边，所以它还在施工，但是希望它尽快吧。那这边是往这个捷运站的方向，这高雄捷运站的方向是往这走，要下到下面的1层还2层。好，那我们现在要到捷运站去。现在我要往捷运站的方向走了。那因为我今天要去的方向跟我今天住的地方在三多商圈，也在 SOGO 附近。那三多商圈也是一个挺热闹的地方，所以我不是因为热闹我住那，而是因为我今天晚上要驻点服务的夜店夜吧在那附近，所以我就找那附近的房子住房。那这边有一个小小的商店街，给大家看一下好了。这个是在捷运站跟台铁跟捷运站中间的有一个小小的商店街。那有吃的，有喝的，有买的，然后再往下层走才会到捷运站。这边是一个美食街，来可以安利美特高雄站。这边下面还有商圈。这边，这边现在弄得比以前好所以整个商圈它比较多了刚开始有一点点，那现在商圈多了店家也多了。那旁边也有那边也有一个宅番。这边我还没走过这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边是毁灭之刃的那个它的一个专属的展览，鬼灭之刃，鬼灭刃它的专属的一个展馆。好，旁边有很多他们的这一个故事人物的这个立牌，人形立牌。这边有展馆，这边有娃娃。反正我正好来了嘛，就给大家看一下。这边是有一些卖衣服的那我再走出去了。这个就是当初门迈做的这个鬼灭之刃的这个展馆。OK， 那我要往下走了。这个感觉上呢，这边已经变得比较多了，因为这么多年了嘛，总是店家一定要进来，要不然来来往往那么多。
那所以呢，我就要往下走了。那我往下到捷运站喽。好，好啊，这边有一家很有名的奶茶店，好来，这个是华达奶茶，这个是在盐城区那边一家很有名的一个奶茶店。然后因为也是网络爆红，所以呢，它开了很多分店在这里，有一家。好，那我要下捷运站了。好，因为它的这个手扶梯在维修，给大家看一下。好，因为手扶梯在维修，所以暂停使用。清洁工人在清洁。那这边呢是上来的手扶梯，所以呢我必须走楼梯下去到这一个捷运站。好，那我就边走边聊啦。我到捷运站之后呢，我就必须要这个因为我用的是悠游卡，所以我就不用再投币买票，所以我可以直接用我的悠游卡就可以搭捷运了。好，那这边有一幅墨守一生的这个这个书法的那个，给大家看一下。这幅书法之前呢是在这个墨守一生，这个是之前的一个在很像在美丽岛站那边的还是哪里的，然后之前很像听说有一个笑话，就是他把字轨挂反了，没有人发现，因为很多人对这个书法不是那么了解，所以即使挂反了还是没有人察觉到。然后现在呢，我要拿车票。好，但因为我是在台北，所以我不能用这边的这个 PPAS。好，这边好像还多了很多的这个店家我来给大家看一下好了。这个之前来的时候都没有的店家，现在多了蛮多的哦。然后等我一下，因为我今天的行李还蛮多的，我给大家看一下新的店家那个捷运。好，来，等一下。好，这边有蛮多的新店家出现了，然后呢，高雄的游客也蛮多的了。那因为它这边连接的通道很像已经这还没有通啦哈，但是商圈已经开始有了哈。还有书局跟这个好，然后那边是进到捷运站的地方。那这边又多了一个我看一下，这个是之前好像也没看到的 Dr. Hammers。好，这边这几个也是新的一个店家，是我之前没有看到过的。好，很像是做一些积木还是什么。欢迎拍照请勿触摸。好，这个一个模型的一个店家。好，为了一个圣诞节，所以他挂了一个圣诞帽，挺好的。好了，那看了这些店家之后呢，我就要进到捷运站里面了。我必须把我的车票拿好。然后呢，好，大家看到这个捷运站有叉，这个叉就是你不能进去的地方，你要从绿色箭头这边才能进。然后我有感应，好了，那我就进到捷运站里面啦。那准备去搭我的捷运，然后这边呢，有分方向的，有往小港，有往这一个冈山的。我是要搭往小港方向才能到这个三多商圈。我的车很像来了，但是我一样赶不及，因为跑过去再上车他就走了，那就再等下一班好了。反正等下一班的时间应该还好。好，这边有给大家看一下哈，它有分的。好，你看一下，好，它已经关门了。在这一边呢是往冈山的方向，这一边呢是往我的车开走了。
这边是往小港的方向，然后从高雄火车站一直到三多商圈只有4个站。好，那下一班车到的时间是7分钟，所以我还必须要等7分钟才能搭上车。算是还好啦哈。那因为我先找个地方把包包放下来。然后呢，因为高雄搭捷运的人潮啊，毕竟还没有像台北那么多，所以它的车厢不是全部开的，很像只有3节车厢的样子。那之前的那个路很像已经通了吧，很像有到建国路跟这个捷运商圈的那个有一个电梯，但是呢，我还没有搭过。那这边有一些座位区。我们就先到这边来休息一下，我需要到三多商圈站。那我给大家看一下高雄捷运营运的系统，它有一个地图。好，这个是这个营运系统图，它有分成红线、橘线跟绿线。绿线呢就是轻轨。轻轨它就是绕了一圈的这个轻轨。那我现在的位置呢是站在这个地方，高雄火车站，这是我现在的位置。那我必须要往小港的方向走。好，如果搭错了就会到南冈山那边去了。好，南冈山一直到干山，好，这个是背。那我往这个地方走，我是要到三多商圈这个站。那如果你要搭这个凤山啊，搭橘线呢，你必须在这个美丽岛站这边换车，你可以搭这个往凤山跟大寮的方向的车。大寮呢就是到这边是凤山，这边是到西子湾。那西子湾这边呢其实蛮漂亮，你可以看看夜景啊，看看海啊，这个地方。好，那这边还有一个中山大学，所以你可以到了美丽岛站就换橘线到这个博尔特区啊，或者是说到这一个西子湾。好，那这边呢就到凤山大寮的地方。那我明天或者等一下我可能会去到这个大东。好，我有可能会去大东一趟，因为大东那边有个天公庙，然后那边有个艺文中心。如果我等一下得空的话，我就会到大东去一趟。然后轻轨呢，其实我坐过一次轻轨，我不知道现在的轻轨是不是要跟之前一样，要走到站外去，然后才能选择去搭轻轨。因为我之前在三多这边的话，我是必须要从凯旋这边，然后走到外面，然后再去搭轻轨。好，那现在轻轨应该我不知道是不是有连结了哈，那以前是没有连结的。好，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是营运的图。那我来看一下我的这个捷运还有多久到，还有4分钟到。好，那好了，今天呢只是就是突然间的想说给大家介绍一下，正好我也到了高雄嘛，来跟大家分享一下高雄火车站这边的一个整个的一个装置跟路线图啊。然后呢，如果到三多商圈呢，我再想想看是不是要做直播，还是明天早上我再到三多商圈做。这早上的三多商圈是没什么的，那边正好就是一个搜狗百货公司，然后就几个一个蛮大商圈。那其实有一个小小的夜市在185大楼那一头。那今天呢直播就到这边了。好，那我就准备3分钟车来，我就要上车到三多商圈。那如果说你这边没有买悠游卡的朋友呢，你可以用投币的方式去买那个捷运票，你就可以进来了。那其实来到这边还蛮多这个游客的哈，然后大家都是大包小包带着这个行李。那我是一个就拿一个小包包，我就没有什么拖行李的那种。其实我不太喜欢拖行李。好，这边你看这边游客还蛮多的，那人潮陆续过来了。那到目前来讲，我记得很像也是只有，好，这边有电梯，好，然后这边你看这边的车厢呢，
这边的门都没有开的，这是往冈山的方向，我们刚刚有看到，这是往冈山的方向。那刚刚的这个门开的是在前面，那小港这边门开的是在这一头，一个在左，一个在右，所以它有分的，人才不会撞在一起。好啦，车快来啦！进了捷运之后呢，我就不能跟大家讲话了，会吵到别人。然后还有2分钟捷运就到了，在这边跟大家说再见了。那如果今天达到3多商圈，我把行李放了之后，我要出去逛一逛，我再来跟大家分享一下3多商圈那边的一个概况好了，因为它有分左边跟右边，一个在SOGO那一边，一个是很像在大圆柏还是哪一边，它2边的商圈是不太一样的。一个往85大楼那边走的话，那边会有一个小夜市，一个是就比较旧的一个，不能讲比较旧，比较老的一个夜市在那一头，它有分左右边。那到了3多3圈的时候，我再来看看状况，是不是要跟大家来做直播分享呢？那我们先到这边说再见喽，拜拜。